大家好，我是 Golden 哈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这个，我在越南超市买的这个，这边写 Magic Cream， 我们来吃一下，到底有多 Magic 这样子。哦，它这个蛮划算的，它有这个26十片这样，哦没有啊，11片这样，总共有11片，哇，猜到这样。那这是一般的那个苏打饼干，那因为它这个进来啊，就是中间有夹那个巧克力啊，他说是 Magic Cream 这样的，这样，我就真的觉得还好这样啊，这个就是因为它的这个苏打饼干啊，就是比台湾的苏打饼干还要干，对，然后你吃起来的话，它的口感就是，如果你单纯吃苏打饼干的话，会觉得有一点干，一定要配一些饮料。那它这个苏打饼干加上这个巧克力酱，因为它这个巧克力酱是偏干这样子，它不是湿湿的，它是有点稍微干一点的巧克力酱，所以它吃起来，我真的觉得还好哎，虽然它蛮便宜的，其实价格其实也还好，就是也没有到便宜那种程度，这样子就是一般般一般般这样，结论就一般般。那我刚才为什么刚才会想要来拍这个巧克力的影片呢？是因为我刚才吃的这个椰子，这个就一般大部分的人都会觉得啊，这个椰子可能会有一些很浓奇怪的椰子味，但是这个就是淡淡香香的，我就觉得还不错吃。好，那这两个比起来，我觉得这个比较好吃，就是这个可能大概60分，这个大概75分这样子。好，这个好像32块还是32到42之间这样子一包，其实也蛮便宜的，不贵啊。那就接下来还有一些零食的开箱，顺便给大家看一下这个，这个我已经开了。这个是吐司哦，这蛮厉害，我不知道怎么做的。它这个是吐司，不是饼干，它就是吐司，然后包巧克力这样。看一下里面，有没有？哇，里面包那个巧克力这样，蛮特别的哦。我这是吃，应该是我第一次吃过这种零食这样子，蛮屌啊。那我还有开另外一包给大家看一下。那个。这个我觉得那个吐都是同样价钱的，然后都两包都是32块这样。那个，
它是这样子，它就是我，看看这是什么。哦，这个好像是一种那种发，就是这样怎么讲啊？我不知道怎么形容这个东西耶，可是它因为它这个吃起来就是偏软，它的吐司吃起来脆脆啊，这个有点偏软这样。那我这有点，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嘞？就是蛮特别的，因为它。让镜头照清楚嘛，它是中间都有空心这样子，哎，蛮屌的。但是它的口感就是没有脆脆，就是它就是酥酥这样子。嗯，但它的巧克力的味道就嘴都好像在吃巧克力一样，这个口感。没有那么好吃，那个口感，这个口感，这个口感比较好，这个口感一般般这样，嗯，那哪一个比较好吃？我觉得这个比较好吃，买这个就好了。这个你可以试看看，譬如说你去那边的话，你这个买5包啊，这个买1包就好了，这个比较好吃，对，可以试看看，大家都可以试看看，好。还有要看什么啊？等一下啊！我跟大家讲，大家如果去那种，哎，那个是什么？亚洲超市，对对对，还有卖印尼啊、越南的啊什么的，大家一定要去买这个。这一包，我在那个中立买是11块，然后在台中买是13块。哇，这个真的是人间美味。我上次开箱的那个 cheese 嘛。它其实就吃起来有点像台湾有在卖的那个啊，我不知道，我忘记它那个名字。台湾有在卖啊，吃起来就是它的比较没有那么浓。假设台湾的是100分，它吃起来可能85分这样，就少一点点而已，也不会说差很多，但是价格就差快3倍吧。那一包20-30块啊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吃起来哇！因为它这个是番茄口味，然后做出来又不会很不好吃，这样子就是还蛮浓郁的一种独特口感，所以我觉得它如果说价钱，然后呢它的产品，我觉得它是蛮不错推荐的一款零食，这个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，这个我刚才被我吃完了，所以没有图可以给你看哈，它但是它里面就是这样子。它这个就是小片的那个法国面包，然后它是奶油口味的，然后吃起来就是甜甜，然后脆脆的。它那个脆度哦，不知道怎么形容。而且这个一包才9块钱，吓死人！非常非常推荐给大家哇！就之前不是在抢那个什么雷神巧克力吗？我想这2包零食未来一定会在台湾暴动这样子啊，11块、9块这样子。然后这个吃起来就一般般啦、啊，但是它非常便宜。我影片上次好像讲错，讲说这个我有点忘记了，我现在更正一下，这一包是7块，然后这一包是9块这样子。好、哦，那这个吃起来呢，非常非常的惊人这样子。这个你如果去的话，你可以买个10包、20包，好、哦、送。哎，一包才9块，如果你是那个办公室的话，哇，你一个人送一包，有没有？你说，啊，你不要跟他讲说9块这样，他吓死。这个口感呢，就是吃到都会吓死这样，然后又便宜，CP 值超级高。然后这个就一般般这样子，你就是拿去骗小孩这样子啊，一包7块，就是吃起来有点像那个。
然后玉蜀黍还是是哎，华源食品不是有个老头吗？然后就是金牛角啊，啊对对对，吃起来有点像金牛角这样子，就一般般这样子，但是它七块而已，而且它这个是装到差不多八分满，它这个打开大概五分满这样子，然后这个我也有吃过，这个就是，哎，这是什么字？我都看不懂，我不知道这是印尼还是什么，我看不懂了，它就是虾味鲜，跟台湾的虾味鲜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。但是它只要卖，我在台中买是买10块，然后在中坜买是买11块，这样子啊，吓死人啊！对，吃起来就是虾味鲜一模一样这样子。它比那个台湾的虾味鲜比较小包一点啊。台湾的虾味鲜差不多这么大包，但是它装半包哦。那这个它在6分满这样子，那直接看容量啊，容量是60克，它上面写60克这样子，我是觉得蛮划算的。如果你喜欢吃虾味鲜的话，你一定要可以买这个来试看看，因为它是有点微辣的，就是台湾虾味鲜我还没有吃过，就是微辣的，对，就这个蛮值得推荐给大家试看看的。所以大家如果有空去那个印尼商店的话，大家可以吃看看，非常非常的划算便宜这样子。你的物价瞬间回到我小时候了，以前这个一包也是5块10块而已啊，很便宜，所以大家可以去试看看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分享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